饺子和汤圆，饺子和汤圆，这是饺子和这是汤圆。嗯，我是饺子，我是汤圆，哈哈，我很爱笑。biu biu biu， 我很爱闹，哈哈哈，啦啦啦，我们两个是好朋友。我的皮肤黏黏的，嗯，我的皮肤滑滑的，我有点怕热，所以总是穿的薄薄的。我有点怕冷，所以总是裹得厚厚的。妈妈喜欢打扮我，给我戴上漂亮的发箍。爸爸是个大懒虫，给我剃了个大光头。我喜欢吃肉和菜。我喜欢吃糖。你们是不是太胖了？可是小朋友们喜欢肥肥的我们。我喜欢在辣椒油里打滚儿。我喜欢趴在勺子里打盹儿。我喜欢在春节的时候一展歌喉。我喜欢在元宵节的时候挂起灯笼。虽然我们有很多不一样，但是我们都喜欢泡澡。嗯，泡澡。我帮汤圆捶捶背，汤圆帮我捏捏肩，饺子帮我抓抓头，我帮饺子擦擦背。要不要洗洗头呀？汤圆问。饺子回答：好呀好呀。汤圆说：那要摘掉发箍哦。饺子说：嗯嗯。这是汤圆，这是饺子。嗯。我们两个长得好像哦，好像哦，哈哈哈。